凌晨3点，6个高中生在台南黄金海岸合力拉一张捕蟹网，6个人一起出力，网子却像被海底的谁死死抓住。直到它被拉到水面，他们才看清楚，网底没有礁石，也没有缠住任何东西，只有2只青色的手正在跟岸上的人拔河。这是一名网友回忆高中时期的亲身经历。那时候，他常和朋友到黄金海岸抓螃蟹。方法很简单，把敲碎的秋刀鱼放进捕蟹网，再把网子用力抛进海里，固定好绳头，等半小时后拉回来。那天晚上，一行6人分成3辆机车抵达南堤，买完10组捕蟹网、扑克牌和饮料，走到海边时已经接近午夜。奇怪的是，平常会有人钓鱼散步的地方，那晚却异常冷清。才刚准备往堤防里走，附近几只流浪狗突然同时拉长声音，像在对着海面吹狗螺。有人觉得不太对劲，但谁也不想先说要回去。他们还是把10张网依序抛进海里，坐在岸边打牌，隔一段时间就起身收网。第一副牌就有人拿到1条龙。接下来几局，平常很少出现的牌型接连出现，大家只觉得那晚运气特别好，完全没注意到时间已经来到凌晨3点。这时，一名同学突然喊：“网子勾住了，来帮我拉一下。”焊顶卡到礁石很常见，原本没有人在意，但一个人拉不动，换2个人还是没有用。第3个人加入后，绳子依旧绷得像另一端有人抓着。如果只是卡住，这么多人一起拉，绳子或网子早该断了。其他人也走过去，6个人排成一列，一起往后使力。这一次，网子终于一点一点离开海底，黑色海水沿着绳子滴落，捕蟹网慢慢接近水面。就在它即将被拖上岸的那一刻，所有人同时停住了。网子根本没有勾到任何东西，在网底下方清楚浮着2只青色的手，手腕以下什么都没有，10根手指却紧紧扣住网目，像是不想让岸上的人把它带走。没有人敢多看第2眼，他们同时松手，连捕蟹网、扑克牌和饮料都没收，转身一路跑回24小时便利商店。6个人就这样坐在店里，等到天亮才敢离开。原文作者说，回去后有2名同学连续发烧，另外2人在那个星期出了车祸。这些事是否有关，没有人能证明，但从那天起，他再也没有回到南堤抓过螃蟹。故事改写自公开网络亲身经历。你觉得那2只手是被浪推上来的错觉，还是海底真的有什么东西想把他们一起拉下去？